姐姐一会儿就回来了，要不再忍一忍吧。小萍姐，你回来了。小萍姐，我饿。婶子，小萍，你能给我点吃的吗？我今天没有捡到瓶子，弟弟妹妹还在家饿着。来，小萍，你爹娘都没了，你还带着亲弟弟，已经够你受的了。可是你还收养别人家的俩孩子，你说你这孩子，这是咋想的呀？这是。来，小军，弟弟妹妹年纪都小，你要让着他们。姐姐，我不饿，你吃吧。小军乖，姐姐吃过了。姐，你就是我亲姐，等我长大一定让你过好日子。我也是。快去坐着吧。小萍，你当初供你弟弟妹妹念书，天天去工地上打工，被砸伤了腿也不舍得去看，硬生生的拖成了残废。结果呢，养出来3个白眼狼。婶儿，你误会他们了。误会？你亲弟弟进城没2年，音讯全无，估计也是嫌你累赘跑了。王宇倒是混得有点人样，可是1年能回来1次吗？还有那王燕儿，大学毕业也不去工作，隔3差5的问你要钱，简直就是吸血鬼。姐，我们回来了。小雨、燕儿，你们怎么回来了？快进屋。姐，这是我给你买的营养品。哎呀，这太阳打西边出来了，王宇、王燕一起回来了，还添了东西，一看这包装就不值钱，也就是糊弄小萍了。哎，不对，他们啥时候对小萍这么上心？突然这么孝顺，怕是黄鼠狼给鸡拜年吧？小雨，姐身体好着呢，你花这么多冤枉钱干啥呀？姐，你为我们辛苦这么多年，这点心意算什么呢？哎，对了，姐，最近在干啥呢？姐最近在城里酒楼给人洗碗呢，一天能挣80呢。等姐再攒钱，过几年呀，给你俩凑凑首付。姐，你也别太辛苦了。对了，我们这次来是想带你去城里大医院做个全面体检。你这腿上的毛病一直不好，我们都惦记着呢。哎呀，不去，那体检多贵呀！我这都是老毛病了，不碍事啊。姐，这钱必须得花，如果你不检查，我们在外头工作都不安心。哎，小萍，你就去吧，你的腿是为他姐弟3个伤的，他们就应该尽这份孝心。那行吧，姐进屋收拾一下。你这法子到底有用吗？万一配型不成功，咱不是白折腾了？哥，你放心吧，
这刘家老爷子得了重病，需要骨髓，咱们把李小平给骗过去，万一配型成功了，这你和刘家的婚事不就稳了？到时候你是刘家的女婿，我进刘氏集团，那还不是你一句话的事？李院士，这次保密项目能够顺利完成，你是头功啊！你的成果至少在我们相关领域领先了国外5年呢。院长过奖了。当初项目紧急开展，让你被迫切断了外面的联系，这3年，家人一定很着急吧？是啊，我最对不起的就是我姐，如果没有她，就绝不可能有我今天。是啊，这次探亲有什么需要，只管吩咐张助理。好。燕儿，怎么体检还换衣裳呀？哎呀，姐，这大医院流程不一样，这样检查的仔细。啊，李小平是谁？医生，我姐没读过什么书，不识字，有什么事儿啊，跟我说就行。配型已经成功了，不过你姐的腿受过严重的创伤，如果要进行骨髓移植，很有可能瘫痪。这份知情同意书需要她本人签个字。小雨，医生跟你说啥了？姐，好了，你们家属来聊吧。小雨，这要是体检太贵的话，姐就不做了。哎呀，姐，你这说的是啥话？这体检再贵，咱也得做呀。这是检查的流程，你在这签个字，咱才能下一项检查，要不咱这次钱都白花了。这，燕儿，姐不会写字。这样，我给你签个字，你在这按个手印就行，一样的。来。好，姐，你快去做检查吧。哎，好。小雨，燕儿，姐这心里啊，真暖和。你们长大了，知道心疼姐了。看到你们这么懂事儿，姐就算受再多的苦，也值了。行，姐，赶紧进去吧。哎。李院士，你别急，咱们肯定能赶上婚礼的。这次回来，我不能再让姐受一点苦，我要让她享福，谁也不能再欺负她。小雨，燕儿，哎，哎呀，哎呀，我这腿疼的老毛病这么多年没犯了，今天咋又疼起来了？哎呀！小雨和燕儿肯定去忙了，他们今天带我体检，肯定花了不少钱。不行，我得赶紧回酒楼干活，帮他们补贴上。哎呀，啊，小雨，他结婚，这么大的喜事儿，我咋一点也不知道？李院士，刚收到消息，您的弟弟王宇正在跟刘氏集团的千金举办婚礼，想必你姐姐也会出席。我这3年的时间音信全无，一定是小雨和小燕在照顾姐姐。既然小雨娶了刘氏千金，那么这次合作机会就交给刘氏集团。哎呦，这恭喜恭喜，真好看啊！
我们刘家刚接了跟科研院的合作，那可是国家级的大项目。要不是这臭小子找到了配型骨笋，救了老爷子一命，我才不会让我女儿嫁。能租下这么好的场地结婚，小雨真有出息。首先呢，我想感谢一下我的岳母，感谢您愿意把掌上明珠托付给我。从今往后，我一定用心呵护娇娇，让她感觉到家的温暖。另外，还有一位特别重要的人要感谢，那就是我的姐姐。姐错怪你了，你结婚没通知姐，是想给姐个大惊喜，对不对？我的父母早逝，如果没有我姐姐，就没有今天的我。是她用单薄的肩膀为我扛下了一切，重新撑起了一个家。也是她牺牲自己，只为了让我过上更好的人生。现在，我想请我生命中最重要的女人接受我和娇娇最深的敬意。有请我的姐姐。这就是我最敬爱的姐姐，她是国际知名舞蹈家，曾用舞姿征服欧洲各大剧院。没有她的培养，就没有我的今天。看着大长腿，这气势一看就是大艺术家。对啊，你看看人家的站姿，哇，简直太优雅了。小雨，小雨，你是不是在开玩笑？你快告诉大家，我才是你姐呀！这是哪来的疯婆子？安保，快点把她给我轰出去！燕儿，怎么连你也不认我了？你胡说八道什么呢？我姐姐可是国际舞蹈家，不看看你这个穷酸样，还想跟我攀亲戚？快点滚！还愣着干什么？还不把她给我赶出去！燕儿，我是姐姐呀！你忘了？小时候冬天你怕冷，姐把自己的棉袄脱下来给你穿，舍不得让你干一点活。还有小雨，你发烧，姐瘸着腿也忍痛背着你走了10几里的路去看医生。这些年我们相依为命，只要有一口吃的，姐也把它分成3份，先让你们吃。这些难道你们都忘了吗？各位，这只是一场雾。我从小在城里长大，父母是为科研献身的知识分子，姐姐又是知名舞蹈家，这个女人我根本不认识。李小平，我求求你看看今天是什么场合！我哥哥马上就要入赘刘家，我也能到刘氏集团去上班。我们梦寐以求的多少年的好日子，也非要在今天来捣乱，毁掉我们，你才开心吗？燕儿，姐怎么可能想毁了你呢？姐就是想看看小雨结婚，想祝福她。可是她怎么能不认我呢？认你？你不看看你这个穷酸样，还缺这个腿，大字不识一个！你不要脸，我们还要脸呢！李院士，你别急，咱们肯定能赶上婚礼的。这次回来，我不能再让姐受一点苦，我要让她享福，谁也不能再欺负她。燕儿，你到底是怎么了？够了，你这辈子已经在泥地里了，可我和宇哥不一样啊，我们还能爬出去。难道你非要把我们也一起拉下泥潭，和你一辈子一样没出息吗？可当初是你们说的，长大要好好报答姐的。算了，李小平，我告诉你，
当年那个需要你施舍的王爷已经死了，我现在只需要你立刻马上消失，别再耽误我和宇哥了，行吗？王宇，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她到底是不是你姐姐？舅舅，你相信我，她就是跑来碰瓷的疯婆子。对呀，娇娇姐，你看我和她哪有一点一样？我们是国际学校毕业，名门望族，怎么可能和这个瘸婆子有关系呢？对，这才是我姐。你真是王宇的姐姐？不关我的事，是他们花钱雇我来的，我什么都不知道。懂了。怎么回事？怎么会这样？王宇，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难道你真的花钱请人假扮自己的姐姐？你这不是在耍我们吗？王宇，你竟然敢骗我！行，今天这个婚我不结了！哎，舅舅，滚！别碰我！娇娇，你消消气，这都是误会。行，那我就再给他最后一次机会。王宇，既然你说那不是你姐姐，那你现在就过去给我扇他巴掌，扇到我说停为止。对，请人假扮姐姐，或者是扇呗。小雨，你不能对姐动手啊！我当初同意把我女儿嫁给你，就是看中你对娇娇的真心，现在看来不过如此。妈，我是真心爱娇娇，娇娇，你相信我，我跟这个女人一点关系都没有。既然没有关系，那就赶紧动手啊！小雨，当初你父母去世的早，是我收留了你们姐弟俩，把你们拉扯大，还供你们念完大学。现在，你真的要对姐动手吗？王宇，你到底想不想娶我？娇娇，王宇，你可别忘了，现在的一切，大到只为人脉，小到你身上这套西装，哪一样不是我们刘家给的？你确定你要为了这个瘸子放弃我女儿吗？小雨，不要！真狠！你太狠了！不够，继续！住手！我看谁敢动我姐！我看谁敢动我姐！姐，对不起，我回来晚了。3年前，我被选中参加秘密项目，还没来得及给家里说一声就……小军，回来就好，回来就好。王宇，我姐用血汗钱养了你们10几年，你们就这样报答她的吗？小军哥，这不能怨我啊！我主要太爱娇娇了，我不能失去她呀！哥，你怕她做什么？梅小军，你少在这里站着说话不腰疼。你消失了3年，现在来装什么清高？燕儿，小军，你们就少说2句吧。你闭嘴吧！今天闹成这样，还不都是因为你吗？你看看他，又脏又穷的，还大字不识一个。他这辈子已经定型了，难道要我为了报恩，葬送我的前程，和他一辈子烂在泥里，葬送我的一生吗？李小军，我告诉你，我做不到。好，很好。既然你们的前途踩着我姐往上爬，那从今天开始，我姐只有我一个亲弟弟，你们不配。够了！你当这里是什么地方？王宇，今天是我的婚礼，你就看着他们在这胡闹，毁了我的婚礼吗？娇娇，我……保安，把
把这2个闹事的乡巴佬给我轰出去！我看你们谁敢动！这么护着这个瘸婆子，该不会你是他在外面随便找的什么野男人吧？腿都瘸了还这么不安分，真是下贱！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儿！我是他亲弟弟。你们都听见了吧？这个乡巴佬是他亲弟弟，是他弟弟。一个从农村走出来的瘸子，能有什么像样的弟弟？我看你的这身装扮，怕不是也是租来撑场面的。果然是穷山恶水出刁民，一家子都不是什么好东西。你，姐，你怎么了？姐，你怎么了？这是怎么回事？这里！李院士，这伤口的情况是骨髓捐献采取手术的窗口，而且看着恢复的情况，应该是刚做完没多久。骨髓捐献？姐，你的腿本来就不好，不能再经受大的创伤，你怎么会去骨髓捐献呢？小娟，你在说什么？姐没做过什么手术啊。啊，这是今天早上小雨跟燕儿带姐进城，在大医院做的全面检查。燕儿说，这是医院最贵的项目，对身体好。体检？什么样的体检会造成这样的伤口？小娟，你别冲动。小雨和燕儿也是为了姐好，这是体检报告，你看，做的是最贵的套餐。小雨和燕儿本质不坏，他们可舍得为姐花钱了。姐，这根本不是什么体检证明，这是骨髓捐献知情同意书。什么？上面明确写了，患者腿部有伤，捐献可造成瘫痪的高风险。王宇、王爷，你们让姐去捐骨髓，你们还是人吗？小雨，燕儿，这不是真的，对不对？这是小军看错了，对不对？你们只是带姐去做体检，对不对？为什么？为什么？小雨，燕儿，姐哪里做的不够好？从小到大，你们要什么，姐能给的都给了呀。你们是不是忘了，姐的这双腿是打工挣钱，供我们3个读书，在工地上断的。她本可以做手术恢复，但为了省下手术费，给我们交学费，硬生生的脱瘸了。
只用自己的健康和前途，换来了你们今天。你们不懂得感恩，不懂得回报就罢了。今天，你们为了刘家，竟然合伙骗姐去捐骨髓，你们的良心被狗吃了吗？你们的良心被狗吃了吗？那我们有什么办法？如果我们不往上爬的话，难道要像他一样当个废物吗？原来在你们眼里，姐就是个废物，是个累赘。姐，别这样想。王爷，你告诉我，你给我爷爷找的骨髓配型，难道就是这个女人的骨髓？是的，嫂嫂，我哥为了你什么都能做。你这次知道我哥的真心了吧？看刘香这个样子，肯定是被感动的非我哥不嫁。李小平也还算有点缘。王爷，你竟然敢找这种下等人，这种瘸子的骨髓给我爷爷配型，你拿我刘家当什么了？我爷爷的身体也是这种乡巴佬的骨髓能玷污的吗？嫂嫂，我和我哥也只是为了救你爷爷。别叫我嫂子！告诉王爷，你和你这个下贱的姐姐，还有你们这一家子人，都让我觉得无比恶心。舅舅，我做这一切全都是为了你，为了救你爷爷呀！为了我，你就找这种人的骨髓来敷衍我？你看看他这个样子，又穷又脏，还是个瘸子，谁知道他身上有没有从农村带来的脏病？这种人的骨髓也配给我爷爷用，简直是侮辱我们刘家！你给我闭嘴！我气比你们这帮狗眼看人低的人干净10000倍！只不过是个有点脾气的泥腿子罢了，少在本小姐面前装清高。王宇，事到如今，我也不兜圈子。我们刘家并非不能容忍，至于你的身份，我可以不计较，但是你必须跟你这个所谓的姐姐彻底断绝关系。妈，他这种我见多了。今天你让他捐骨髓，明天他就带着这份恩情无休无止的缠上我们刘家吸血，他也会是你这辈子甩不掉的污点和麻烦。你要真想进我们刘家，今天就必须给我断干净，小雨，燕儿，你们真的要跟姐断绝关系？当然了，你也不看看你，一个农村来的，目不识丁，还是个瘸子，你能给我哥带来什么？如果你真为我们兄妹好的话，就别出现在我俩的生活。哥，你还在犹豫什么？只有抱上刘家的大腿，我们才能翻身啊！至于李小平，你如果内心过不去的话，大不了你多少给他点钱，就当报答他的养育之恩了。小雨，你看着姐，你亲口告诉姐。哥，你别傻了，刘家能带给你的是平步青云的仕途，是人上人的生活和资源。你再看看他，一个连自己都养不活的瘸子，除了能趴在你身上吸血，还能给你带来什么呀？哥，你别傻了，你选这个女的，难道你想和她一辈子生活在谷底吗？只有刘家才有未来啊！只有刘家才有未来啊！哥，你清醒一点，当初是他非要收养我，我们和他没有任何血缘关系，就算不管他，难道犯法吗？王烨，你还有没有良心？你小时候得肺炎，姐背着你连夜跑了几10里的山路去找医生，抱着他的腿
越来越严重。后来你考上大学，为了给你攒学费，姐竟然去卖血，这些你都忘了吗？哥，你怎么这么窝囊啊？连这点决断都做不出来。如果你做不出来的话，那我就替你做。我替我哥做出这个决定，从今天开始，我哥入赘刘家，和李小平，还有他哥这个土包子一刀两断。小雨，竟然想踩着我姐往上爬，入赘刘家，但凡你能亲口说出来，我也敬你是条汉子。可惜，这决定连你自己都不敢做，竟然让妹妹去替你做决定。李小娟，你在这胡说什么？你别忘了，王宇他才是我哥。都给我闭嘴！娇娇，求你别逼我了。如果没有小萍姐，我和小燕10几年前就可能被饿死在路边。毕竟她对我们兄妹有恩呐。王宇，别给脸不要脸。有恩，那东西是能当饭吃，还是能让你一步登天呀？嫂子，你消消气，我哥他一时糊涂了。哥，你别再糊涂了。刘伯伯马上要和华国第一院士合作研究抗癌特效药，到时候财富和地位那不是唾手可得？你现在还在纠结什么呀？看来你这位妹妹更加明事理。李院士的生物技术是划时代的突破，只要跟他合作，掌握了他的技术，那我们刘家的财富将是取之不尽的。为了这么一个农村的瘸腿婆子，你当真要放弃这触手可及的荣华富贵吗？合作？就凭你们刘氏集团也配跟我谈合作？助理，通知科研院，立刻取消和刘氏集团的一切意见合作。我的技术不为无德之门服务。是。什么意思？难道你就是那位研发出抗癌特效药的李小军院士？你们听见没有？这个土包子说自己是华国第一院士，真是笑死人了。就这种农村妇女，能供她念个小学就不错了，还妄想供出个院士，真是做梦呢。哼，嫂子，你跟这种下等人废什么话？等我们拿到李院士的抗癌特效药，别说卖天价了，就来排队买药的权贵，那都得从这儿排到长安街了。哼，小燕，你跟你哥可是要擦亮眼睛，跟对人。等这药上市，我们刘家就是医学界的龙头企业，什么豪门世家，到时候都得跪着求我们给药。现在你抱紧我们家的大腿，将来好处少不了你们的。嫂子，你放心，我跟我哥肯定紧紧跟着刘家。你们让我往东，我们绝不往西。听到，王宇和王艳都已经表态了，你还不赶紧带着你这个残废姐姐滚出去，别妨碍我们刘家飞黄腾达。我怎么记得科研院与民间企业合作的第一个条件就是特效药要以亲民的价格普惠大众，这和刘小姐的宏图大志好像背道而驰吧？你个乡下人，冒充李院士也算了，现在居然还跟我一个千金大小姐大谈科研院的合作条款，你也配？不过既然你问了，那我也就明说了，我们刘氏集团有幸和李院士合作，当然也会遵循他的想法，推出平民版的特效药，把原液稀释个10倍8倍的，也足够应付那些穷鬼了。至于真正的特效精华，我们当然是要留给那些配得上它的上流阶层。这是谋财害命！胡说八道什么？一群穷鬼的命也叫命，我们能给他稀释过的特效药就已经是不错。你，王宇，好话歹话我都跟你说得很清楚了，你是选择他们，还是选择我们刘家？王雪，还没有看明白吗？这刘家就是吃人不吐骨头的魔窟！你个乡下瘪三还敢嚣张？看清楚，这可是科研院的红头文件，是由李院士亲自审批通过的，
你什么身份，也敢质疑国家级的合作？给我看清楚，这就是李院士的亲笔签名。像你这种，这辈子连给李院士提鞋的资格都没有。至于你这个残废的姐姐，就算搬一辈子的砖，也不抵这一张纸价值。我们刘氏集团可是国内第一家取得和李院士合作的企业，前途无量。只可惜合作终止。天哪！混蛋！你疯了！你知不知道这份文件的重要性？你这可是要坐牢的！哥，俩愣着干什么？你没看他把合同都撕了，查出大事儿，赶紧跟他划清界限啊！可是小军哥不是说大话的人，万一真是李院士咋办？哥，你糊涂了，他怎么可能是华国第一院士？你忘了上大学的时候，他为了帮李小平省钱，白天上课，晚上去扛水泥。你上大学的时候啥时候为生活费发过愁？他拿什么跟你比？他拿什么去当院士啊？小军哥，今天这事儿你们闹得太大了，我担待不起。往后咱们还是别来往了。这些年来，我们兄妹四人再难也都一起挺过来了。现在你们说断就断，姐求你们了，别这样。哼，还真是人穷多作怪啊！一个瘸子，一个骗子，还在这里上演什么姐弟情深的苦情戏？说到底，不就是想要借着王宇和王爷攀附我们刘家吗？你不是想参加我和王宇的婚礼吗？这就是我赏给你的蛋糕，让你好好沾沾喜气。你还愣着干什么？赶紧趴下来尝一口啊，沾沾喜气呀！在我眼里，你和你这个弟弟连条狗都不如，下等人就该有下等人的模样。你敢打我？你再骂我姐一句试试！王宇，你还是不是男人？他们都敢骑到我家头上拉屎了，你还愣着干什么？娇娇，我……王宇，你今天要是不动手，就别想进我刘家的门，也别想我同意嫁给你。臭小子，我忍你很久，既然都要进去，就给你长长记性。来人，把他给我按住！刘小姐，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我求你们放了小军吧，他流了好多血。现在知道求饶了？行啊，那你跪下，给我磕3个响头，承认你们姐弟是骗子，是吸血虫，是最卑贱的下等人，我就把你放了。哼！你敢！我姐没有做过任何事情，被王宇、王爷现着给你爷爷捐了骨髓，凭什么这么对他？凭什么？就凭他毁了我的婚礼！王宇，你来，这头你姐该不该给我磕？你光点头什么意思？说话呀！哎呀，嫂子，我哥的意思是该，太该了。像这种人给你磕头，那是他的福气。好，我磕，只要你们放了小军。姐，不要！姐，是科研院的院长来了。
院长，您可算来了。我接到举报，有人冒充李小军院士，还撕毁了我们科研院的红头文件。院长，就是这个刁民，他不仅冒充李院士，还动手打人。我已经帮您把他控制住了，现在就等您发落呢。程院长，像他这种无法无天的暴民，就应该严厉惩治，最好叫他牢底坐穿。李院士，陈院长，你要怎么严惩？院长，我现在就让人把他给赶出去。混账东西！姓陈的，你干什么打我嫂子？打的就是你两个不知死活的东西！知不知道，这位就是我国生物工程领域的首席科学家李小军院士。哦，原来他真的是李院士啊！就是他呀！陈元晓，你搞错了吧？他怎么可能是华国第一院士？他肯定是冒名顶替的骗子！冒充顶替，科研院重点项目办工作人员是一般人敢冒充的？陈院长，你解释一下，抗癌特效药这种国家级的重点项目，为什么会和这种品性的公司合作？李院士，都是刘氏集团伪造资质材料，还谎称有慈善计划，我才选择他们的。我也是被刘家人蒙骗了。院长，但我代表华国科研院正式宣布，立即终止与刘氏集团的一切合作。除此之外，整个医药行业永久封杀刘氏。还有，马上报警，追究刘氏集团的故意伤害的刑事责任。陈院长，我们错了。李院士，是我有眼无珠，你高抬贵手放过我们吧！刘氏集团是我们3代人的心血呀！当你们把普通人的性命当做敛财的工具时，你就应该会想到，会有今天。小月，你快帮我说句话呀！李院士他是你哥，我们就是亲家呀！既然都是一家人，何必搞得这么难看呢？小军哥，王爷，你这会儿想起来拍亲戚了？你让我姐跪下的时候，有没有想过我们是一家人？姐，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是我忘恩负义，是我中了蒙了心，你打我骂我都可以，别不认我啊，姐，好吗？小雨，姐这条腿当年就是为了供你们兄妹读书才废的，可今天你们竟然差点害死小军。从此以后，好自为之吧。姐，娇娇，你怎么来了？原谅我了。原谅你？我父亲在派出所心脏病发，刘氏集团宣告破产，这一切都是拜你那个好姐姐、好哥哥所赐。我知道，是我欠了你。知道又有什么用？你现在跟一只过街老鼠有什么区别？你能帮我吗？我要是能帮你，我当然帮你。那我要李小军身败名裂，你能做到吗？就知道你没种。
行了，我也不要求多的，我现在只想让你帮我做一件事。什么事儿？娇娇，你要我帮你做什么事啊？我要你把李小平骗到农村老房子里。娇娇，你到底要干什么呀？做什么？当然是绑了他，然后逼李小军拿特效药换人呢。你疯了！这是绑架，这是犯罪啊！那又怎么样？到底干不干？不行，这就不行。王宇，你以为我做这些是为了报复吗？我是为了我们的孩子。孩子？娇娇，你怀孕了？是又怎么样？王宇，以现在的情况，这个孩子生下来只能跟你小时候一样吃尽苦头，长大了也只能当一个底层人。与其生下来让他受罪，我不要！哎，娇娇，你别冲动，我答应你。真的？等拿到特效药之后，我们就转手卖给岛国人。我已经联系好了，对方答应，等成交之后还能帮我们出国。好，我全听你的。我有孩子了，我要当爸爸了。明天这个时候，我要见到李小平。好，我现在去找我姐。顶级安保，4家园林，李小轩居然真让姐住进了这种地方。当初要是没撕破脸，现在站在阳台上看风景的，也许就是我了。来了，成败在此一举烂。姐，小雨，我真的知道错了，原谅我吧。小雨，快起来，男儿膝下有黄金。不，我不起来，姐，你一天不原谅我，我就一天不起来。你这……姐，你看，小时候你捡到一个暖水瓶，可刚一用就炸了，是我冲在最前面，第一个去保护你的。小雨，你起来吧，姐没有怪你。姐，你原谅我了。小雨，你瘦了。不说这些了，姐，我现在回村里住了。我想让你跟我回去，亲手给你下碗面吃，就像小时候你对我们那样。好。小雨，你还是搬过来跟我和你小军哥一起住吧。姐，你记得吗？小时候我们4个吃一碗面，小军哥总是把面条给我们吃，他自己喝汤。小军这孩子从小就懂事，知道护着你和燕儿。你们都别过来，不要欺负我弟弟妹妹！姐和小军哥对我这么好，我怎么能……姐，其实我……好感人的姐弟情深呢。好感人的姐弟情深呢。啊，刘娇，你怎么来了？还有燕儿，你到底想干什么？刘娇，我们说好的只拿姐换药，不会动她。不会动她，就是因为这个瘸子，我们刘家破产，我爸坐牢，我堂堂一个千金风云多衰给你，一定让你尝尝生不如死的滋味。哥，都这个时候了，你还护着他干什么？别忘了我们的计划。所以，认错是假的，回忆是假的，
连这碗面也是假的。你把我骗过来，就是想为他们害小军哥。李小平，你口口声声说爱我们兄妹俩，可除了你那口吃的，你那口喝的，你还能给我们什么？我要体面的生活，我要做人上人，你给得了吗？燕儿，姐把心都掏给你们了呀！你少来这套了。既然你这么喜欢做圣母的话，那你就再为我牺牲一下了。嫂子，交给你了。你这个瘸子，你弟弟把我们家害得那么惨，今天我就先从你身上讨点利息。够了，刘家，我们说好只拿些坏药的。滚开，窝囊废！别逼我连你一起收拾。这就是你想要的吗？什么？姐被王宇带走了？在哪儿？我知道了。助理，去清溪村，快抄近路。光是删你确实没什么意思。你不是总喜欢说你这条腿是养他们两个废的？哼，行啊，就让你废的彻底一点儿。娇娇，算我求你了，她是我姐，是把我养大的姐，你不能这样对她。我呢，现在知道装好人了。嫂子，别冲动，咱不是还得拿他换特效药吗？反正他已经是个瘸子，我今天就让他彻底站不起来，耽误你们换药了吗？本小姐今天就是要听听骨头碎点是什么声音。他试试。你知不知道你在做什么？这是绑架，是违法。那又如何？反正我已经一无所有了，与其像蝼蚁一样的活，我倒不如赌一把。你看来特效药和研发数据，再过来，不然我让你姐血溅当场。小军，不要！他要把药卖给岛国人，这个药能换无数人的性命，不能给。娇娇，收手吧，只要哥原谅我们，我们还可以。废物！你以为我们还有机会收手吗？子，你就把这东西给他吧。看在姐养过我的份上，我劝劝娇娇姐，留姐一条活命。小军，还记得爸妈教我们的吗？小家的苦不能换大家的难，这药不能给。把东西交过来，我数3声。1，小军，别让姐白疼你20年。药剂就在这里边，放了无忌，它就是你的。算你识相，把箱子扔过来。小军，不要，这是你的心血。一手教人，一手教物。好。干什么？燕儿，我们不能再拖下去了。你想荣华富贵，这不狠心，我让你等到一辈子。我呢，是我没用，但是我不能眼睁睁的看着毁了姐，她是我们的姐啊！连这点小事你都办不好。王宇，
你还真是我见过最蠢、最贱的男人。娇娇，你消消气，别动了胎气。哼，胎气？你以为我真愿意怀你的种吗？像你这种从穷窝里爬出来的贱骨头，你也配？哼！娇娇，你这是什么意思？意思就是我没有怀孕啊！哼！啊，所以说你们从一开始就在骗我，给我设套，就是拎我去害我姐，害我大哥。哼，不然呢？你除了会吃软饭，还会做什么？以前趴到你姐身上吸她的血，现在又想靠女人上位。王宇，你就是个彻头彻尾废物！有尊严的去讨好你爸和你妈，甚至去骗我姐的骨髓。在你心里，我是一个连让你怀孕都不配的人吗？明白就好。现在你还不乖乖听我话，去把箱子抢回来呀！贱人，让你骗我，让你骗我！小雨，小雨他判了多少年？15年。王艳作为从犯，协同绑架、敲诈，也进去了。刘娇因抢救无效。姐，你以后就是我亲姐，等我长大，一定让你过好日子。我也是。这都他们自己选的路。姐不怪他们，是我没本事，没教好他们，没带他们走上正路。姐，错的从来都不是你，是你用善良想到了2条毒蛇，以后别再为他们掉眼泪了，不值得。姐，我接下来的研究课题是细胞的定向再生技术。细胞？什么技术？也就是说，我有很大的把握，能让你受伤的腿骨和神经重新长好。以后你能像正常人一样走路，甚至跑起来。真的吗？小娟，你不是在跟我开玩笑吧？姐，是真的，你相信我。姐姐，我不饿，你吃吧。小时候，你怎么把吃的留给我们，说长姐如我。以后，你把下半辈子交给我，我一定会让你享福，让你健健康康、平平安安。